为了让一线医护人员拥有充足的装备，可以抵抗新冠肺炎病毒，新北市35所学校最近加入新北市创客社群学校伙伴计划，利用雷射切割设备自制防护面罩。而新店区的北新国小就是其中之一。负责创客课程的陈建仲老师表示，由于国防医学院先前利用 3D 列印技术制作防护面罩相当费时，因此他们希望借由雷射切割技术能够快速量产，提供医护足够的防疫动能。利用 3D 列印的方式，它是比较耗时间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提出一个计划，利用雷射切割的方式，来一起制作防疫面罩，来提供我们这些防疫人员来使用。后来经过接洽之后呢，我们就号召了我们新北市的有创客社群学校的这些人员呢，一起共同来制作个2000个这样子的防疫面罩，来提供给这些防疫人员。北新国小的小朋友利用创客课程时间，化身防疫小帮手，将雷射切割设备切割好的零件加以组装，短短几分钟就可以完成一个防护面罩。学生伍廷伟与司佳颖都说，能够在这场病毒大战中奉献一己之力，觉得很荣幸。可以制作这个面罩，可以为医疗人员尽一份心力，而且还有这样的话，可以拯救比较多的人，不会再伤太多，不会因为医疗人员的关系，然后也确诊这样子，所以我觉得很荣幸可以参加。可以参与还蛮高兴，因为可以帮助防疫人员，为他们尽一份心力。创客精神强调的就是动手做与解决问题。这次北新国小师生将创客精神转换成回馈社会的力量，不仅帮助一线医护人员，更将形成对抗疫情的一股动力。记者陈小旦采访报道。